嘿嘿，我是西西，那我又要出国摩旅了，所以现在呢，来打包一下我摩旅用的东西，然后顺便呢，做一集特别的视频给大家看看我平时用的摩托车尾包，就是这个 Ryan Walk。那从2023年买到现在，我几乎所有的摩旅都是用它，不管是在铺装公路或者是越野公路上呢，它都是非常可靠的。所以就是 in case 如果你在找这摩托车包的话呢，也可以来参考一下。那这个呢是它折叠时候的状态啦。所以我会把它折叠过后放在我的旅行箱里面，然后到的时候呢才把它展开。那展开也是非常的容易，就是把它打开，只要把两边拉链拉起来，这边也一样拉链。那它原本是没有展开的时候，它是40 liter，展开之后呢就可以变成60 liter 这样。好，所以前面 click 起来，40 liter 对我来讲是已经非常足够了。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需要带 notebook 来工作，所以这个四四方方的设计对我来讲刚刚好，它是可以很好的保护我的 notebook。那要怎么展开呢？两边还有另外一个拉链，好，它展开来，这边非常的容易，40 liter、60 liter、40 liter、60 liter 就很大一个，但是我是不需要用到60 liter，我40 liter 就已经非常的够。那这个包本身是防水的，但是我想强调的是呢，很多时候说防水的意思，我们要搞清楚，他说的是材质防水还是材质和拉链都防水。很多时候他们说的防水其实只是指的是材质，就是像这个材质就是防水，但是你会发现到它的拉链接缝的地方其实并不防水，所以这个对我来说呢，就是 water resistant 而已。那么如果要真正做到 waterproof 呢，就是材质和拉链都要防水。但是它非常贴心的就是呢，它其实还有附上一个配件，这个配件呢就是一个防水套。那我平时呢，在没有下雨的时候呢，我就是这样子把它绑在摩托车上，我是没有放这个套子的。但是下雨的时候，因为我要停下来穿雨衣，我就会套上这个防水套，它就是整个 waterproof。然后它这个包包呢，它本身有附4条固定带，就是前后两条固定在摩托车上，你可以这样子固定，你也可以这样子固定。还有另外附几条，就是如果你4条还是固定不稳的话，你还可以再用它其他给你的进行加固。然后它也有附一条肩带哦。所以这个我是在 Shopee 买的啦，淘宝上面也是会有你可以比较一下价钱哦。这个是40 liter，然后可以延展到60 liter，但是它也是有更小的，但是对我来讲就是超过1个礼拜的摩旅，这个就是刚刚好咯。但是这一集视频的重点不是这个包，我是想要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小巧思。摩旅的时候呢，我都会带上马来西亚国旗。那这些机型外套呢，如果不是防水的外套，我一定会缝马来西亚国旗。但是这一次呢的外套它是一个防水外套，所以我不能够缝国旗上去，会破坏掉它防水的功能。所以呢，我就有了一个创意，